请教蔡明照教授，什么人比较容易打鼾？男生还是女生啊？年轻人来讲男生比较容易打鼾，生理构造关系，舌头会比较大，夜间熟睡的时候肌肉松弛会比较明显。另外比较胖的人缺乏运动的或者平常就有鼻塞、鼻过敏的人，脖子粗、脖子短、下巴小这一类患者比较容易阻塞跟打鼾。那女生呢？女生其实也会但是年轻的女性荷尔蒙的关系，更年期以前改善她夜间睡眠的呼吸张力，打鼾相对比男生少。但是过了50岁更年期之后，男生女生打鼾的比例就很接近。所以更年期后的妇女要特别注意有没有打鼾的现象。谢谢我们的蔡明照教授的解说。我是中年妇女，要多运动，预防打鼾。